早一点点，还不到5点，这不就5点了吗？刚好5点钟。哪里？河南商丘这里。今天没有白条闹窝，昨天来的时候白条子闹窝都闹得可厉害了。谢谢我专业哥算的灯牌，谢谢哥哥。一般钓鱼没钓到的时候都是说刚来一会儿，我正儿八经的刚来一会儿，你不信吗？我饵料刚刚揉打，我刚刚把饵料给开出来。谢谢关注，谢谢，感谢老表的关注。我看着不像刚来一会儿吗？真的不是因为没有钓到才刚来一会儿，是真的刚刚来。河南商丘这里，点点关注哈，朋友们，点点赞赞，点点关注哟。早上好呀，我感觉有点退水了，感觉水位变浅了那么一点点呢。这是在哪里？这是在我们河南商丘。对，天亮了，到再过半小时，基本上5点半的时候就该出太阳了。现在还没有出太阳，就是天是那种属于那种蒙蒙亮的那种感觉。没有呢，刚刚到，还没见口呢。今天还没见鱼口，谢谢关注，谢谢，早上好哟，不简单。简单的入不了你的眼，3亩4亩差不多，调3钓4嘛，调3钓个2亩3亩4亩都可以嘛。有蚊子，刚刚我就说还有蚊子咬我呢，但是这个太阳一出来之后就没有蚊子了，就是这一会儿就是天刚亮之前跟天刚黑之前那一会儿就是蚊子比较多，现在还好。还没睡呢，天亮了。打游戏打了一夜吗？关注一下家人，咱们接下来点点免费的小关，赞赞戳一戳哟，戳屏，点点赞，动动你们的小手指。你教我打路亚，我不太会打，光炸线呢。打路亚老是炸线。这是在哪里？这是在河南商丘这里。商丘市哪地方？商丘市宁陵县。纺车轮我会，纺车轮不用教我就会了，水滴轮教不会我。一玩就炸线。我掌握不好它那个速度，它就容易扎线。就是收的时候老是不能那种缓缓的收，猛的一收它就扎线了。咋是大白天刚亮呀？天刚刚亮。我们这4点基本上定了有20分钟左右吧，但是就是那种比较暗的亮，就是还没有出太阳的那种。谢谢 Z 的关注，谢谢，咱们点点免费的小关注哟，家人们。今天没有小鱼闹，也没见鱼口呢，今天也没有见鱼口。早上的时候早起1点钓鱼，它就不热嘛，不晒得慌。一般到8点之后，这个太阳就可热了。这是在哪？这是在河南商丘这里。关注走一走哈，家人们，喜欢主播的可以点个免费的小关注。是的。摘下裤已是，敢问阁下是？没有，这是在东南坑的商丘市宁陵县东南坑这里。新手该用什么鱼竿？用几米的竿？新手的话，一般用3米、用4米、5米4就够了。不是人民公园，这是那个东南坑，这怎么说？清真寺南边这个地方，知道不？没有钓一夜，我刚来。你看我瘾这么大吗？我钓一夜，就看着我瘾可大吗？对，商丘市宁陵县，大家点点关注哈，家人们，喜欢主播的可以关注一下。刚开播，这是录播，没有录过。刚来，5点04，现在是5点04分。谢谢我水电哥送来的为你闪耀。对，天已经亮了，是的。哎，我感觉到鱼了，但是我没打住。我一挑的时候好像钩子碰到东西了。带上你 ，OK， 带上你来不起得来吗？但人在新疆。我没有空军呀，我就那天晚上空军了1次，我没有空军，昨天也没空军，就是鱼稍微小一点点，但是没空军。谢谢关注，谢谢。我来的时候，每天早上来的时候，后面有一个大哥在锻炼身体，就是跟着手机学跳舞那种。谢谢关注，谢谢。这是哪里？这是在我们
有心跳声，真的吗？我麦克风放到我的这个，有，不可能那么夸张。谢谢关注，谢谢，收益没那么好。点点关注，点点赞哈，家人们。谢谢瑟瑟的关注。哎，来口了。现在看浮标还有点费劲，看的不是很清楚。谢谢随心所欲哥算的真好看，谢谢大哥。这么快天就亮了，对，基本上我们这里就是4点多快5点的时候天就亮了。是的，是的，我早上起床4点半呢，4点多一点的时候天还没有亮，但是出门的时候天就亮了。这是在我们山丘市宁陵县，钓多少鱼了？钓了有0条，刚来，刚到。下次来网红桥了，告诉我一声，给你学钓鱼。网红桥跟这个四大坑它离得也不远呢。广东天还是黑的，广东那边是不是亮的比较晚呀？那边这么早天亮了，对我们这边亮的比较早一点。啥玩意？钓香呀？做的是钓香呢。你要是希望我打我，使不得呀，大哥。你看你又意气用事。主播好看，人美声甜，谢谢夸奖。咱们喜欢主播的可以给主播留个小关注哟，哥哥们，给主播留个小关注。我先钓一条鱼压户，钓上来一条鱼，咱们把户给压一压呀。现在还空着军呢，不过我刚来嘛。不要说什么没钓着鱼就是刚来，我是真的刚来。早上有一点点蚊子，但是不是很厉害。然后等这个天稍微亮一点点的时候，然后这个蚊子就没有了。但是对，天已经亮，咱们可以关注一下，家人们喜欢主播的可以点个小关注。不知道新疆能不能钓，我不知道，我没有在那边钓过鱼，那边天亮的比较晚吧，那边8、9点钟天才亮吧。今天去哪钓鱼了？今天还是在老地方，钓鱼。关注哈，家人们，喜欢主播的可以点个小关注。为啥？因为它天还不亮，着急出去钓鱼吗？那边亮的比较晚吧，应该听说那边好像是6点以后天才亮。我这2天听那个钓友说，你要是喜欢我，我去你旁边喂蚊子。这个办法不错。这个办法挺好的，点点关注，点点赞哈，家人们，喜欢主播的可以关注一下哟，一起关注走一走。11点天黑，8点以后天亮，这是夏天哦。新疆那边的鱼种类比较多一点。哎，上鱼了！哎呦，今天的鱼可以呀，这么大吗？不会是挂迪了吧？哎，啊，我去，这是个啥鱼啊？毛住了。我看看这是啥？这是鲶鱼吧？我那没风吗？没有，一点风都没有。今天开始冒住了，不是整口吧？冒住了。我说劲儿咋这么大？我寻思上大板级了呢。这是什么鱼？这是不是黄辣丁吗？是没有那么长黄辣丁。这是鲶鱼吧？鲶鱼，小鲶鱼。你那有我不知道，我这里一点风都没有，风平浪静的。这今天上了个这是啥玩意儿？这鱼就是很长呢，它咬不咬人呢？怪吓人的。谢谢关注，谢谢。点点关注不迷路哈，家人们不咬人。这身上还有斑点的这鱼，跟那个莲蓉的皮毛很像。哎呀，好滑溜！呦，别动我去了，哥。取不下来了。猫住的，我说力气怎么这么大呀？拎着。完了，我钩子带倒刺，不好取钩了。
钓了个鲶鱼。嘿嘿，这一早上的钓了个这玩意儿，没想到呢，我没想到会上个这个鱼。没想到，这不是正口就是冒出来，不是正口，居然不是正口。大家这个孩子，等一会儿走的时候再放。现在我护理给我压护，等我下播的时候再给他们放了。这是在哪？这是在东南坑这里。你们家就天亮了呀？对呀，我们这亮的比较早，我们这里亮的稍微早一点点。没有用的是饵料，用的饵料。你昨天来吗？你昨天来吗？没有，这2天没走了。嗯。我这个坑可以钓鱼，我这不是坑，这是一个这是一个坑，这是一个连着大河的一个坑。下播就不放了，放呀！我每天都把鱼给放了。我要它又没啥用，说实话，回家还得养着它。这么小，吃又吃不了，要它干嘛？谢谢用户的关注，谢谢。钓友来了，钓友来了！我一会儿下播之前我就把鱼给放干净了。这话说的我。谢谢 Q 的关注。这鱼好养吗？这鲶鱼好不好养呀？放鱼缸里不养了，它吃啥我也不知道啊，它吃蚯蚓。谢谢关注，谢谢。对，天已经亮了，谢谢。天亮了有半个小时了吧？也没有半小时，有20-30分钟吧，差不多。亮了有一会儿了。河南上就什么都，它是不是杂食动物呀？这个鱼。还没有睡觉呢，还没睡觉。天哪！啊，我感觉这个臭水沟的时候，那种小河沟，然后比较臭的那种小河沟里面，这种鲶鱼比较多。是的，是的，是的。还吃竹竿？它是肉食动物，它是杂食动物，它啥都吃吧？啥都吃。还打我吗？哎呦！包护了没有？我刚上1条鱼，没有包护。刚刚上了1条鱼哥。我们不到100斤。早起的鱼儿有食吃，早起的鸟儿有虫吃。哪里天亮？这是在我们河南商丘这里，天已经亮了。谢谢拆装空调的关注，谢谢。我不喜欢看钓鱼。那你喜不喜欢钓鱼吗？这话说的。有了几条翘嘴，没有上翘嘴，都是没有上翘嘴呢，就上了1条这个叫什么鱼？鲶鱼。早上好，早上好。早起的钓鱼人有鱼钓。谢谢王小鹏的关注，谢谢。主播会玩路亚吗？不太会。我很少玩路亚，不怎么玩。我冬天的时候打那个串钩，打那个鸡竿，但是跟路亚差不多。谢谢两类的关注，谢谢。我喜欢钓你，这话说的。关注哈家们，没有点关注的可以给主播点个小关注哟。吃了一口。吃了一口。做指压板咋可能？打开抖音就是你。我傻呀，我做指压板呢。谢谢520的关注，咱们没有点关注的可以给主播关注一下。上的鱼呢在桶里呢，钓了1条鱼，还不是正口，是猫上来的。点点关注，点点赞哈家们，谢谢鱼哥的关注，谢谢大哥。点点关注不迷路，开启缘分第1步。可以把主播调走吗？你把我调走了，我谁来直播？好了，咱们一人送1张人气票，行不行？哥哥们，一人送1张人气票，咱们把这个加热卡给过一下，好不好 ？OK 吗？我这里天怎么亮？我们这里亮的比较早呀，基本上都是这个点儿亮。夏天就是特别热的时候，就是4点半的时候天亮嘛，大概就是这时候。你长得很像我一个同学。
我长得比较大众一点。没蚊子咬吗？还好吧，没有，就是刚来那会儿咬了我一下，没什么蚊子咬，还行。为什么你这里天还是黑的？就是我们这里亮的比较早一点嘛。我感觉我们这里亮的比较早一点，4点多不到5点的时候天就亮了。蚊子不是有蚊子，但是还好不怎么咬。一般我感觉我不怎么招蚊子喜欢，还行。有大鱼吗？刚钓了一个鲶鱼，有个1、2两吧，但是是毛肉流拉的时候感觉力气可大了。谢谢点赞，西西。这是在哪？这是在我们河南商丘这里。我几个还没有小鱼闹嘞，这个今天居然没有白条子闹，已经很好了。对，天已经亮了，没下雨吗？没有，报了没有雨啊？报的是过2天又会有小雨，不知道会不会下。现在是没有雨。对，天已经亮了，几天了？1星期了吧？谢谢点赞，感谢恐龙哥点赞，谢谢。今天是多云吗？今天的天空还是有点朝霞的，还挺好的。今天天气预报说好像是晴天吧？你们那里还天黑着呢。我就是说了，我们这里亮的稍微早一点点，4点多的时候天就亮了。谢谢用户的小心心，谢谢。要什么鱼料？要什么鱼料吗？根本不需要鱼料。直播钓鱼吗？对呀。呀，白条子跳水了，有口吗？我没有见口，刚刚就提竿猫住了一条鲶鱼，就是还不是正口，就是猫住的，不是正口。谁家好人？我。现在你不就见到了？我眼睛还有点没睡醒，早上起得早，眼睛还有点没睡醒呢。钓到了吗？钓到了，但是不是正口，但是有渔获了，已经有渔获了。关注不关注哈，家人们，喜欢主播的可以点个免费的小关注，谢谢不归客的点赞。啊，咱们赞赞点一点，家人们赞赞往上面点一点，好不好？动动你们的小手指，咱们点点赞。看一下前面，看一下，好看吗？早上的环境是不是还挺好看的？对，天已经亮了，是的。这是一个野坑，对，一个野坑，但是它是好像是连着大河的一个坑，连着河呢。真早呀，我都起不来，现在我也起不来，我都是早上闹钟定2个闹钟才起得来，起不来，自己也是起不来。有什么鱼？这里面有鲫鱼、鲤鱼、白条、翘嘴、蛤蜊、黄辣丁这些东西吧，有很多翘嘴。你在岸边吗？我肯定在岸边，我不能在河里钓呀，我在河边上。我前面是一圈水草，钓的是那个水草前面嘛。我还能跟他坐水中间去钓去吗？边上比较浅，钓这个水草边上嘛，好看点。都没有水，你钓岸边。刚刚给你看环境白看了是咋的？一个人吗？有钓友有，刚刚来了个钓友，应该有吧？之前有人搁这钓过甲鱼，应该是有的，但是不多。然后有好多人家放生的。谢谢幻想家的关注。
点点关注不迷路，家人们左上角的小关注可以点一点，加号键可以点一点哟。用的4.5米，鱼竿是4.5米的鱼竿。对，天已经亮了，是的，天已经亮了有一会儿了，天亮有一会儿了。用的是4.5米的鱼竿，3.6米也能用，但是我怕挂前面的水草。谢谢贾爱哥的关注。没有说有的是可能有那个甲鱼，可能是别人放生的，因为我们这边很少有野生的，我钓的都是鱼，我没钓肉，我没有钓到甲鱼。有蚊子不多，有蚊子但是不怎么多，还行。你多高？我也不是很高吧，1.6米多，不高不低的那种。怎么天亮的比较早？我们这里，4点多不到5点的时候天就亮了，亮的比较早一点。对，这个点天就亮了，那不正常吗？我天天都是这个点播，你可以关注看看哈，你可以关注一下我看看，我基本上每天都是这个点播，然后基本上天就亮了。早上好，早上好。为什么你那里是白天？5点多了，5点半了都，我都已经亮了半个多小时了。你几点睡觉？我吗？我基本上都是晚上9点、10点，最晚不超过11点我就睡了，睡得比较早，因为早上要早起，睡太晚了早上起不来，知道吧？4点多我出门的时候，4点多的时候天就亮了已经。新疆的还没睡呢，新疆好像是8、9点的时候天亮，亮的比较晚。我在那边待过1年，我在新疆待过。不热吗？还好，早上的时候不热，然后过了8、9点之后，这个天就开始热了那种。8、9点钟的时候天就开始热了。一看你不干正事就放心了，我钓鱼就不是干正事的吗？我一钓鱼，天天说我不干正事，我白条得解口了，开始闹白条了，抽了一会儿把白条给抽过来了。谢谢大哥的灯牌，起床啦！昨天晚上你去夜钓了吗？起这么早？这到几点呀？在河南商丘这里，这么早就天亮了，刚亮有半多小时吧，要亮有30、40分钟吧，天亮的，有点远。谢谢分享直播，谢谢开尔开，我开过了饵料已经，开那么多用不完，那不是浪费了吗？那坑晚上不开口哦，但是上次他说的晚上出的鱼还大点的，他做到就是那个你第一天坐那个钓位上钓的那个地方，他说晚上出的鱼还大点的。现在是几点？现在是5点24啊。江苏这边资源好，对，那边资源好，是不是那边电工也比较多呀？江苏电工是不是比较多？谢谢关注，谢谢，咱们左上角可以留个免费的加号键，关注走一走哟。谢谢588的关注。点点关注不迷路。我抽了一会儿就开始，我姐早上到这第一条鱼钓了个啥鱼，你知道吗？第一条鱼钓了个小鲶鱼。谢谢关注，谢谢。我说拉着这么沉呢，一看是猫住的，不是正口。抬竿的时候猫住的。谢谢福哥关注，谢谢。我用左手拿竿，我不会用左手拿竿，左手抛不成，我不是左撇子，我是右手。谢谢关注哈，谢谢。早上好哟，早上好。
没有在民权，这是在宁陵县。你们不是你们那边为啥还这么亮？刚亮一会儿啊，这会儿太阳还没出来，快了。我感觉那个太阳快出来了。几点钟起来？4点多。嗯，对，是的。谢谢下巴的关注，在哪钓鱼？我在这个一个野坑钓鱼呢。点点关注，点点赞哈，家人们一起戳戳赞赞，家人们赞赞多少了？看一下，本场点赞2000，咱们赞赞能不能往5000点一点呀？赞赞往5000点一点，家人们，谢谢分享的直播，谢谢。早上起床也锻炼身体，活动手指，咱们把赞赞给戳一戳，谢谢分享直播。戳一戳小赞赞，我一扔下就有白条子光机。谢谢点赞，谢谢。早上天气还是挺凉快的。主播在哪里？我在河南商丘，你来不来？怎么你们那里天已经亮了？对，我们这亮的比较早，我半小时前就问我这天怎么亮了，我刚开播半小时钓了一条鱼，半小时上了1条鱼。好，咱们可以点关注进粉丝群，给你们分享位置，哥哥们，点关注进粉丝群，给你们分享位置。来我这钓了，你在哪里啊？库里斯，对，谢谢大家点赞哈，在下库里斯，请问阁下是？关注一下，点点免费的小关注啊！谢谢45的关注，谢谢。有点太钝了不？有点太钝了不？谢谢南山的关注。我再往正前方扔一下，我感觉稍微往那边扔一下，水稍微浅了一点点。往正前方扔一下，看看是几目。感觉退水了，一天不来。谢谢银河的关注。天还没亮，你们都开始钓鱼了？就是我们这边亮了呀，就是天亮了我才出来钓鱼的。还好吧，这树林里还算比较干净。这树是去年的时候，这树是去年早上在这边直播的时候种的，今年没人管了，都干巴了。这树种了一半，就种了那么多，就活了一半。这个树旁边后面这些杂草也没人清理了。去年不是挖树呢，挖树坑呢就是浇水呢，今年也没见有人管过了。又是空运的一天，咋可能？我已经上鱼了。我已经上鱼了。什么地方天这么亮？河南商丘这里，就是我感觉那后面那么多杂草，感觉里面可吓人了。谢谢分享的直播，可以给你一块钓鱼吗？可以，来吧。水库的鱼都让你喂饱了，你让别人怎么钓？我没有去水库钓，我能把这鱼喂饱，我也是厉害了。你那白条闹不闹？就是下不去，闹了些厉害。人家你白条都抢着吃。河南的天都亮了吗？对，我们这亮的比较早，都已经亮了40-50分钟了都。旁边你别吓唬我，有嘶嘶的声音，你听到了吗？谢谢关注，谢谢，怪吓人的。我离他还有一段距离。你看去年的时候都没有这些杂草，今年可多了，今年没人管呢。人家河里的鲫鱼挺多的，就是稍微小一点嘛。谢谢分享的直播，谢谢。大的少，小的比较多。感觉鲫鱼长得可慢，都不怎么长，就是大鱼挺少的，偶尔能上点大板。本来鲫鱼长得就比较慢，是不是？对，挺高呢，这都有1米多高了，这快有2米的了。有那些芦苇长得高的都有2米了，我感觉挺高的。我没有在东北，我在河南商丘。东北亮的早不早？东北的天亮的早不早呀？有没有东北的？钓帅哥不？谢谢点赞，谢谢。咱们戳一戳屏幕，点赞的哈，看赞多少了？本场点赞多少了？看一下。乌份出大鱼，真的假的？我前年的时候早上好去乌份那边直播，早上去的时候一个人都没有，有时候能碰到人家晚上钓，人家晚上在乌份钓做一海楼夜钓。我早上去赶早口的时候，就是4点多的时候去赶早口，那个人还刚。